最近天气挺热的，今天来玩一下这个七星漂。钓鲫鱼还不到季节这个地方有很多那种大眼边，今天来钓一下这种鱼。上次那些饵料全部送给钓友了，然后还有这么一小瓶，我也不知道在哪个角落里面找出来的，就这么一小瓶饵料放那里也会发霉，不如出来把它用掉。自己做的这个线组这个铅皮做，它就是一个太空豆，卷了一小块铅皮在上面我用了5颗这个七星漂豆子。等一下还要调一下漂。今年我是不会去玩台钓了。应该是钓的太浅了。下去去种鱼了，这里的鱼密度还是非常大的，就这种大眼滑边。下鱼货。凉快。上鱼了，都是这么大的。然后现在不钓了，钓了10来分钟，钓了几条小鱼吧。感觉这个七星漂钓这个小鱼用还是挺好用的，尤其是在这种有流水的地方。来看一下这种大眼滑边。全部放生这也算是一种溪流鱼吧，水质好的地方特别多。